如果我们今天按在技术者的角度来看，它是没有差异。但是因为技术者的角度更多是把发型做好，但如果我们站在另外一个角度来讲，因为每一位顾客群他的表现是不同的，那就比方说日系风格更多体现的是一种阳光、内敛，然后乖巧的一种感觉。那么韩风更多体现的是高级、精致，然后大气。那么商务更多体现的是痞帅、成熟、干练。那嘻哈更多体现的是个性、张扬、酷帅。所以我们必须要了解每一种类型的顾客他想要表达的内心的印象。所以他的风格就会发生了更多的变化，可能有更多的曲中直的一些卷度、形状的一些区别、裁剪的一些区别。